下面就第4段进行分动的讲解，从退步穿掌开始。后坐扣脚，搂膝，转身，虚步压掌，独立托掌。这个动作一定要做充分，扣充分，导重心，变虚步。上手呢往上，经过头的上方，正面下压。这个两手，右手指尖向前，左手指尖向右，手心均向下，压在膝盖的前方。注意这个地方不能做成耸肩先走，这是个搂膝，也是画弧线，落在大腿的右侧，虚步压掌。好，这是一个托，独立托掌。左手呢是向外撑，体系上托。下一动是马步靠，落脚步是正前方，向左前方，也就是西南方向落脚，脚跟点地。上手是翻转，一落一起。好，转腰，握拳，左手变拳，提收左脚，上步马步靠。好，这个马步的步形是半马步，半马步，重心是4溜开。好，右手呢附在左手的前臂，不能附在这个地方。靠，这个劲也是要求个整劲。好，靠，好，有点像铲子铲土一样，啪，有这个劲，整靠劲。好，啪，靠。接着转身大捋，左手继续往前旋转，拳变掌，在胸前画一个小弧，撇脚，并不直立。好，进一个往上托的劲。左手在胸口的前方撑劲，转身大捋，重心移到左腿，右脚前掌为轴，后坐，重心坐到右腿，提收左脚，侧后步，脚前掌点地，握拳变掌，弓步压肘。好，这个方向中轴线向左后方偏大概30度角左右。好，不能落在一条直线上，好，应当是斜的滚走。这是一个滚压，滚走手不能握过去，压到对方的手拽，滚压，力达走前臂，滚压。好，下一动是歇步擒打。好，这是一个旋转转腰，撇脚，右手左手是变拳变掌，歇步擒打，正前方。好，看我的上步，左手是向后穿，变拳，后带，歇步擒打。穿掌下刺，同时两手前臂旋转外翻，手心均向外，收脚，
起，上步七星。这个穿掌下势的时候，两手同时以手的前臂一起翻转外方，在身体呢体前画一个半弧形，像个扇子的弧形，向右侧方探掌，侧步探掌，手心均向下，重心的高度不要起得太高，半蹲位，用腰带。好，侧步注意脚尖落在右脚的脚跟位置，侧步探掌，重心先不要完全压在左腿上，但侧步探掌的时候，还是在右腿，左脚是脚跟上提。好，随着手是下捋的时候，好，往前做势，往前穿，这是一个吸取一个无式的穿掌啊，两手是立掌前穿，好，立掌前穿，好，起来的时候要撇脚分掌啊，撇脚分，右手往后带，上步七星，两手背相叠，高度在胸部啊，退步跨弧，右脚向左后方啊，右后方侧步，左手手心全变掌向下踩，右手变掌，左手也同时向左带，翻转收脚，右手是从眼前画弧，立圆，到这个地方成一个丁步，指尖相对，左手心向下，右手心向上。不能重叠不要太开，相对，退步跨弧。这也是吸取一个无式的动作。脚尖是自然上翘，膝盖微屈。这个手呢是一个挑，一个勾。定势的时候，眼睛再往左看。好，支撑八面。这个动作造型也比较优美啊。好，下一动转身摆连，落脚是脚跟点地。好，重心慢慢过渡到左脚，左手勾手变掌向上，右手呢向右向内，通过胸，手心翻转向上，画弧，转身，虚步摆掌。好，这个方向再看一次。好，摆掌的时候，右脚要稍微向左调整一下距离，在身体体侧。摆连脚，所以这落脚方向是45度角，手心向下，下踩往后带。好，这时候重心先不要弓腿过早前移，应当还是在左腿。好，往上变拳。惯的时候弯弓射虎的时候，再屈膝前弓。这个手在头的右侧上方，大约15公分。左手拳眼斜向下。好，
揽雀尾收势，后坐落手变掌。好，这个椎手也是成一个弧形，好，阴阳掌啊。上步收脚抱球，捧，捋，挤，收势，扣脚，弓步分掌。十字手，两手相叠在胸口，收势。